5030，你开麦。5030，喂，听得见哎，吗？可以来。5030，你好，来，安安几岁？哪里人？28岁，在嘉义。好，嘉义的5030哦，哎，5030你好。刚刚有一个网友说你是中共同路人哦，这个哦，我刚才有听到，呢，嘿，你怎你么这说？个嘿，我要澄清一下，嘿，就是不要随便帮我加话。嘿。因为他讲那个，并不是我讲，我他的讲要的，求是什么？他说什么？哎，什么？要现在要发动战争，是不是？就是立刻要宣战，是不是？这个不是我的诉求，我的诉求是不要战争，我们要，就不是要说我们战两争，我边，们要和平，对，台湾就是这和平走和平独立的这个道路，这样子，和然后平要独中立的共道把这路，个，对。要中共把这个政治跟军事的这个黑手给拿开，这才是我的诉求。对，所以就是不要随便就是帮我乱加话。哎，就是，你和平独立，但是那个5030，你知道，就是之前有就最近啊，最近有一位高中的女生啊，高雄高中女生上我的那个麦，上了几次啊，那她跟你的诉求很相近，但有点不一样。她觉得和平独立是不可能的啊，所以她觉得就是来打一战，然后来跟你拼了。那我们至少还有一点机会。那就是高中女生觉得和平独立是不可能的。那你怎么看？我是觉得每个人的想法可能都不太一样，但嘿。是我觉得和平独立是有可能的，就是共产党必须要转变一下自己的思维，改变一下自己的做法，嘿，是不是？这样子两岸这样才会好，我们两边才会好，不，这样。可能性在哪里啊？那他如果不改变他的做法，那不就是不可能的吗？可能性这个我之前有举过例子嘛，你就看看蒙古那个例子就很明显了，是不是？那怎么会不可能呢？这多嘛是可能的，是不是？哪有什么不可能，对不对？蒙古也和平独立哎，是啊，对啊，所以怎么会不可能呢？是不是？那。那蒙古可能当时有当时的时代背景嘛？那现在也不是说不行啊，是不是？现在这个背景也是可以的啊，这为什么不行呢？怎么可以做得到？那为什么蒙古就做得到，我们就做不到？是不是？不是，我觉得这个东西，共产党要自己好好去思考，就是改正自己的错误。对，好了，就是说蒙古都可以和平独立，我们也可以啦，是吧？哎，是啊，是啊，对啊，没有什么不可能，对啊，好，所以对，你但不，主要就是要和平啊，就是不要战争，要不然两边都要惨。两边都要惨就对了。哎，对对对，哎。好，那个除了你回应刚刚那位网友，你还有什么要特别要讲的？一国两哎，制，那我上来就是主要就是讲你这个下半场的主题。嘿，好，你说。你这个主题是一国两制成功了吗？嘿，我个人的看法，一国两制是成功的。哦，怎么说？成功的让我们看见共产党是怎么腐殖消化香港。哦，是这种成功就是了哎，对，我让我们大家很明白清你楚，切看入的见。角度很刁钻呢，是一国两制对是啊。成功的，成功的让我们看到了中共怎么。腐蚀、侵化，香港对吧？消腐化蚀、香港，消化香港这样哦，好好哎，对对对，就是让我们大家都看明白他这个统战伎俩是怎样，嘿，是怎样？就是没有慢慢的透过各种手段啊，就是软加硬的，对不对？然后把就是逐渐去洗香港的思想嘛，对不对？然后把香港变得跟中国内地是不是的任何一个城市都是一个样的？就是，这就是共产党的他的一个同化政策，就是这样，对吧？只不过因为香港比较特殊嘛，是不是？所以他们不能够在香港像新疆那样搞一个什么再教育，搞一个什么集中营，是不是？所以他们就只能说用比较软一点的手段，只是他们这个诡计跟阴谋还是被香港人识破，怎对么啊。识破法？比如说像在这个2014年。的这个战争嘛，雨伞这个革雨命，伞革命，哦，还有19年这个反反送送中有中，没有？反独立有没有？
就是证明了香港人他们是有智慧的，而且他们不仅有智慧，他们还有勇气，去表达他们的诉求，所以我觉得这个是相当的难能可贵。那这个他们的这个跟识破他们的诡计有什么关系？因为如果香港人再不站出来的话，是不是那么香港就会一直呈现沉沦下去啊？嗯，是不是？嗯，那么就是因为识破了，所以说他们才站出来，挺身而出来行动。对啊，就这个是有一个连贯的关系的、啊。OK， 好，所以就是，所以就是中共的诡计被像，但是那你怎么讲呢？那现在中共诡计不就得逞了吗？国安法以后，对啦，这个是比较可惜啊，是不是？那没有用啊，共产党仍然是不妥协，但是这绝对不能说是没有用的啊，因为至少香港让我们看见的就是他们所发挥的这个勇气，是不是？他们的这个行动力嘛，对不对？他们敢于为自己的这个权益发声啊，是不是？这个也是很可贵的，不然大家怎么知道他们在想什么？怎么会知道他们有什么诉求？对不对？那你有没有想过，如果香港人不是这样搞，他本来的要求，比如说他要普选什么，搞不好还真的可以达到。那他这样搞了，结果就变得什么都没有了。这怎么可能？中共怎么可能会轻易的让香港拥有普选？这不可能的啊！因为中共他就是一天到晚就是怕说我是说什么境外势力啊，然后什么港独会要求香港独立啊什么的，所以他不可能赋予说什么给香港民众有真正的这个普选的这个政治的，他是不可能，很难呐、啊，是不是？所以香港人必须要自己跳出来帮自己争取权益啊，是不是？因为如果他们再不做的话，那又有谁要帮他们做呢？是不是？就是说，因为那个时候我们把那个时钟调回到19年的那个时候啊，那当时大家要求的除了什么反送中，还要那个普选嘛。其实14年那个雨伞革命就是在要求普选的啊。那但是呢，他把很多诉求全部包在一起，还有什么，甚至还跟港独的那个势力一起结合啊。没有，你说港独那个。港独那个其实是没有，但是也是有这样的声音。有，好不好？那一堆港独的，没有，那是他们主要的诉求不是这个，他们主要还是比如说反修例啊，然后要争普选这样子。嗯，对啊，那港独是他们其他外部的一些声音，这个也是有，但是这不是他们主要。好了，然后那时常被共产党拿来模糊焦点，说什么啊，香港要独立啦、啊，怎样？其实不是这样的，对吧、啊？所以他其实没有要独立，他只是要征求他的权益。对，这是他最主要的。重点是香港，就算香港要独立，这个也不太可能、啊、因为他的主权现在是在中国手上。所以这一点根本也没什么好争的啊。对，他们只是想要像我们台湾这样子一个最基本的一个民主政治，是不是？就是普选嘛，直选嘛，是不是？这是台那个他们抗争的核心。对啊。OK， 好，但是我个人觉得啦，这是我个人觉得啦，就是说，香港那个时候他没有跟那个港独的这些势力给划清界限啊、哦，那这是他的很大的失策。然后他在讲五大诉求缺一不可啊、哦，那这个是在谈判学上一个很蠢的一个事情啊、哦，就是谈判我先要多少就先拿在口袋再说嘛，什么什么，那你五大诉求缺一，我就不跟你谈。你这让人家跟你谈个屁啊、哦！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他当时在运动的这个过程中啊，他其实有很多很失误的地方，所以他才导致了那最后就逼得不得不就是就如果我是中共中央了，我势必也要用这个强迫的雷霆手段去平息这个事件。像这样的这个群众运动，他难免都会比较冲动嘛，是不是？因为他们本身就有一股这个热情、激情在，所以你说他们有时候讲的一些话，是提的一些诉求会比较硬，我觉得这个都是在所难免。好了好了，那总之现在是什么也没有要到嘛，那就是这样子了。哦，但其实前面有人也有讲嘛，那你香港在英国时期也没有选举权啊，那是不是？对啊，你怎么说呢？对啊，所以说嘛。我觉得讲这种话实在是，真的是让人摇头。
嘿，所以怎么香港说？现在是怎样？它是从原先英国殖民地，现在变成中共殖民地，不是不是是？啊，它不是中共殖民地啊，它是中国回归嘛，嗯。那如果回归，为什么中国不给香港民主的权利呢？为什么要像英国殖民统治时代一样，不给香港一个选举的权利呢？嘿，是不是？所以我说，他之所你以，是说，我因只为会说他。英国他把香港当殖民地，所以他不给你民主，OK，普选呐、啊，不给你普对不对？选啊。好，但对是啊，中国是自己的地方，那为什么不给他嘞？啊，是不是这样？对啊，所以这就是我所谓的，他只不过是从英国殖民地变成中共殖民地的原因就在这里嘛，是不是？你如果真当香港是自己人，一家人，为什么不给香港人就是直接民主普选的权利呢？是不是？对啊，所以你是把香港当做是殖民地的这个人民就对了。是不是？所以香港当然会愤怒啊！是不是？他们都已经走过英国殖民统治了，然后等到所谓的这个回归，是不是？那回归之后，结果你还是跟以前英国那个殖民主一样，用同样的方式在对待香港人，难怪香港人会生气嘛！是不是？我以对前啊，是殖所民以，地，这样被对待就算了啊，结果我现在是你们自己人，你还这样对我，是不是啊？对啊，哎，对啊，是啊，哎，所但以说。就对，是香港人的愤怒，我觉得是可想，是啊，哎，但是五零我不知三道你零，不知道你说不？就五零三零，就是先撇开这个投票选举这种权利先不谈了，就除了这个以外香港在回归中国大陆以后，中国以后啊。那他在很多方面，他其实是有优惠的。香港人的这个身份，他可以得到蛮多的好处的。然后包括在经济上，还有很多，就是反正政策上的一些优惠，那这个方你面，看到那他完全不是殖民地的概念啊，怎么可能是殖民地？你讲的这个吼，就让我想到什么？中共的惠台政策有没有？什么惠台20几条是不是？你有没有发现这是什么东西？这就是一个统战的笼络手段嘛，嘿，是不是？那笼络很对啊。好啊，笼络不是好事吗？笼络你啊，对啊，你那要好啊，把妹，你也不是一天到晚笼络妹，对不对？那那你要你既笼然络对香港人。哦，说怎么好这么好，是不是？啊，那为什么就是偏偏不给香港人就是普选的这个政治权利呢？为什么？这说不过去嘛，我没是有不是？办法回答你为什么没对有不办法对？给，但是我只是说他这个就是没说有香给，但港是他人有想给要很的，多其他的，就是说，对啊，他有给很多其他，但是香港人想要的，你看这么多人上街索要的诉求，那为什么他不给？那他都施一些小恩小惠，是不是？但是真正的东西他却不给香港，这不是很奇怪吗？就是香港人宁愿少赚点钱，宁愿不要一些这些特殊待遇，我也要。能够投票普选，是不是这样？我是觉得像这种东西的话，是就是关系到香港人他们自己自身的一个政治权利，所以这个当然是很重要的，是不是？对啊。对，你说相较，你说经济当然也是重要，但是政治的权利也同样重要。好了，但这个牵涉到这个价值判断的问题啊，就是说。到底在香港人心中来讲，就是多赚点钱比较重要，还是我能够好好投票选举比较重要？这是一回事啊。但是我说持平来讲了，就是以这个97年香港回归中国之后啊，那香港人得到的待遇绝对不可能是殖民地的待遇了啊，就是不会是这样。他得到很多在方方面面有很多的特权呐，所以特殊待遇了。那所以他你用殖民地来形容，其实我觉得这个有失偏颇啦。好我是觉得还蛮传神的，那靠背好。就只是，殖民主换一个殖民主而已，有没有？那其实我们还可以再讨论一个问题，你你像，说。